这个就是我的工作，看到没有？刚刚这个视频不要以为换主持人了啊，耳机匠人没有换主持人，仍然还是我。为什么展现一个工地和小姑娘的声音呢？原因就是这条耳机。我们来看这位小姑娘给我留的纸条，写了很多。我是一个刚毕业的小姑娘，没有太多钱，哭穷啊。但是如果耳机修好了，还是可以打个折的。我也给了面子，当初报价给他打了5块钱的折。上次有拍视频给你，对，就是前面放的这段视频。工地上搬砖，这个耳机可能因为跑步的时候汗水进去耳机了，所以不太好开机。应该叫不能开机吧？能充电也不能充电啊，拔掉充电器能立马开机，过一会儿就开不了了，根本就开不了机啊。没了，发了一个叶还是兔子。哎呀，多么可爱的小姑娘，你要好好对她，她陪了我好久。这个表情忽略一下，什么意思啊？哎呀，怎么说呢？这个耳机我尽力吧。索尼 750BT 这个耳机我们维修过一些，但是一听到进水的机器，我的头啊就有点痛，因为以往修一些进取的机器呢，都是做的无印工。那我们来看这一条到底是个什么情况。现在我已经打开一边了，来我们看看，进水最严重的就是这一块，可能汗就是这里面进去的。也许这位小姑娘啊，真的是工地上搬砖的。我们要把这个板子要拆出来，先洗刷刷，碰碰运气。可以干的。还有一颗。不知道背面进水厉不厉害啊？板子呢是拆下来了，看背面。这个水啊，我估计就是从充电口这里进去的，反正集中在这一块。洗吧。后面。刚刚测试了一下，没反应，哪里能够充进去电了？哪里能够开机啊？充电没电流，开机没反应，所以我们把该要换掉的东西还是换掉吧。幸好我们有料板，直接把料板上面东西看能不能把它搬下来，或者我们直接补焊一下，看有没有办法，这个都要在显微镜下面看。现在已经听到声音了。所以说我们做了什么？首先是它，这个角呢完全腐蚀掉了，我们刮了一层以后再飞的线，然后用了一点滤油，我拿近一点看，看得不是很清楚啊，用了一点滤油保护一下，然后这2个角呢帮它补焊了一下，发现没问题，可以用就没有必要换件了。好，背面他说按键不好操作，有时候不灵，我们干脆把这个贴片的电容啊把它换了。这边角呢，这边角已经腐蚀掉了，刮了以后再飞的线。来，我们按一下啊，暂停了是吧？所以说这个按键呢也恢复了正常，其他的地方细致看了都还好，要不然它也不能够正常工作。那下面呢，我们就是把这个声道的2个线接上，然后这个下面呢就没关系了，因为它就只有几个按键加个麦克风，这边都没有进水，只是这个支架上面呢有锈迹，这个洗一下就可以。好了，全部搞完了。
两只耳朵也是正常响。最后的过程呢，就是打上胶，盖上盖。那么这条耳机呢，就可以给这位小姑娘发回去了。也可以说这位小姑娘是比较幸运的，因为进了汗水，腐蚀的面积不大。所以在感谢我的同时呢，也感谢你自己。希望大家持续关注耳机匠人。